接落去要来介绍这位新歌手，其实我无熟悉。敢若阿基无熟悉，你真有可能嘛无熟悉。也毋过，若有咧看迄模仿的节目，迄个我捌看过，叫做什么吴欣达，讲足够模仿迄个费玉清，是有影无影？有影啦！人叫我讲去网络面顶甲看，咱无熟悉，但是网络顶真侪人甲起赞，就是安那唱歌敖唱，模仿真敖，搁捌出唱片。出唱片，捌听过无？有啦，收音机加减有咧听，我捌听过2摆，但是毋知影这主唱者到底是啥物人。当时讲出即个唱片叫做《思念你》，这个歌手是一个新的歌手，叫做吴欣达。伊敖的毋若干那模仿尔，讲唱台语真敖，唱日语嘛足老道。这个少年家呢，唱歌真正有一套吼，来甲介绍吴欣达。要演唱《雾夜灯塔》，台语、日语总甲啦听会着，咱福气啦。无论唱台语、日语，这首歌真有意义。歌词你敢也会记？会记，做伙唱落去。雾夜灯塔。闪闪时阵要出棚的时，出棚滋味试了试，海上男儿有日子，日子要成功倒转来。来听吴欣达所唱，你真介意，我嘛真介意的一首台语老歌《雾夜灯塔》。流れる鷺は走る大い岬の明かりも潤む泣くな無敵よに天塔白灯线，暗暗不愿去。只有诗的花枝随咧声悲，因阮出旁的坚持，强要能落。ばかりが男じゃないよ見せてやりたや岬の人へ無敵悲しいやおないよお前ばかりが知るものさ哇，你播一个好听的，好
好厉害，红狗兄。你原唔捌报？我去看卖啦。